我们今天在学校里讲的这个爱字啊，特别把爱字当中那个心把它讲清楚讲明白啊，爱字里面的心要不动就是真爱，是信的啊，是佛菩萨的大慈大悲啊，是宗教里面讲的神爱世人啊，很多人把神爱世人呢都搞错了啊，因为神爱我不爱他啊，都这么想法啊，他全搞错了啊，神爱世人，那个爱是真爱，真爱是没有起心动念啊，心一动就迷了啊，这一动啊，我们中国人叫它做情啊，情怎么迷了，它本来是智啊，动了的时候就迷了，智就变成情了啊，情就是起心动念，极其微细啊，我们中国老祖宗知道啊，这一动啊，动了怎么办呢？动了要把它落实在道义啊，跟道相应，跟义相应，这就是圣贤。跟道相应的圣人，跟义相应的贤人啊，这个就好比佛教里面的声闻缘觉啊，他没有到菩萨的境界啊，他是世间圣贤，用情没有用错啊，用在正面上，没有用在负面上啊，这是好的。虽然不出六道啊，他绝不堕三恶道啊，他享受的是人天福报啊。那么佛教菩萨有情，就是他有起心动念，叫他觉，觉而不迷啊。这个比我们中国传统文化里面讲的高啊，觉讲的高啊，觉里面生智慧，智慧呀能把情化解了。实际上情就是智，迷了的时候智慧呀叫情，觉悟了的时候情就是智慧啊，是一体，两个作用啊，悟的作用，迷的作用啊。那么菩萨虽然有情，他觉而不迷，那么他起的作用跟佛很接近，完全起的是正用，正面的，没有负面的，这是好的啊。那凡夫这个情跟觉不相应，跟道义也不相应，从前人讲道义，现在没有道义，跟什么？跟欲相应的，这个麻烦大了。跟欲就是其情无欲啊，说粗一点的话呢，就是自私自利，损人利己，那跟这个相应，这个相应就造无量的罪业啊，果报在三途啊。啊，我们常说用错了心呐，啊，从外面来看呢，
都是这个爱，啊，爱里头的心不一样，啊，诸佛如来的爱是真知即而不动，啊，这个很难懂，啊，真知即而不动，在菩萨里当中，哪一个等级的菩萨跟他相应？大乘经常常讲八地以上，啊，七地是不动地，啊，八地以上啊，见到宇宙的缘起，啊，就是阿赖耶的三细相，啊。阿赖耶业相怎么来的？怎么回事情？啊，转向、境界相怎么产生？怎么形成宇宙的？啊，这些非常非常微细。啊，一念当中啊，它全成就了。有次第，次第太快了，我们没办法觉察到，就是一念当中完全成就。从迷到整个宇宙的出现，一念，啊，一念多长的时间，我们要记住。弥勒菩萨告诉我们，一弹指，32亿8000年。啊，32亿8000年，我们把用中国的算法，320兆。啊，八千是十万。32亿乘10万，啊，320兆，这么快，这一弹指，我们怎么能知道？啊，这一弹指，从一念不觉到整个宇宙的发生，是一念之间。那么一弹指呢，已经有320兆个念头。发生啊，从这个地方我们必须要认清楚，整个宇宙是假象，不是真的啊，变法界虚空界是幻象，梦幻泡影啊，不实在的。既然不实在的，你可以受用它，决定不能执着啊，你执着就错了，不能分别啊，不分别不执着，在这个里头应用自在啊，一切随缘啊，啊，那是真知现前啊，真知即静不动现前了。